好，先来关注到的就是这个曼谷的邮报报道说呢，这个泰国卫生单位的官员呢，是在这个5月7号到15号这段时间，针对了当地中部的一间市场，一共呢10480人进行了这个病毒检测，结果出炉，有高达867个人确诊了。那么官员就研判呢，这个感染源啊，很有可能是来自这个市场里头公共厕所的这个收费闸门。那么公共卫生部是表示呢，感染者有70%都是泰国民众，其他的呢则是一些移工。目前官员是已经下令拆除了这个公厕的收费闸门，也关闭市场部分高感染率的一些区块，而且设置了有400张病床的野战医院。访客跟摊商想要进出市场呢，现在都必须要接受严格的扫描措施，而且呢也要下载这个疫情管控的这个 app 来追踪。但是也有民众来批评说，虽然已经设立了野战医院，但是呢这个现场的野战医院环境条件根本就不适合收治确诊的病患。另外一个要来看到疫情也相当严峻的就是巴西。巴西东北部呢，马兰豪州政府在今天是确认了，在香港登记的一艘货船呢，叫做这个山东大智号，上头发现有6例感染印度变种病毒的确诊病例。当地的卫生厅长鲁拉在记者会上就表示呢，这个山东大智号的货轮是在15号的时候抵达了马兰豪州的沿海，有一名这个印度籍的船员呢，因为出现了这个新冠肺炎的症状，所以立刻就被送到了医院来隔离，不过他情况相当稳定。这艘货船上头呢，一共是有24名船员，经过筛检之后呢，确认有14人染疫，12个人是没有症状的，还有2名轻症。那么包括了这一名先被送到医院隔离的印度籍船员呢，一共有6个人是感染了最初在印度发现的这个变种病毒株。巴西卫生单位还表示呢，另外大约有100个人曾经和这一批船员有过接触，因此也必须要接受追踪观察。巴西的卫生部还有国家卫生监测局呢，是派遣了技术小组前往马兰豪州采取应变措施，要确认所有船员都被隔离，而且现在也不允许这个货轮停靠。那么其实呢，巴西官方确认这6例感染印度变种病毒的病例之前，已经有迹象显示印度变种病毒株可能入境巴西。因为在5月10号的时候呢，巴西的邻国阿根廷是宣布有发现2例感染印度变种病毒的确诊病例。由于呢，这个巴西跟阿根廷两国之间的人流不断哦，导致呢这个变异株入境巴西的风险大增。有这个病毒学家就指出呢，巴西没有能够遏阻新的变异病毒入境的防御系统，所以呢早就呼吁政府必须要加强边境监控，测试出入港口还有机场的人流。专家表示呢，这个第二波疫情才开始出现减缓迹象，但是呢这个印度的变种病毒可能抵达巴西，恐怕也在让当地疫情再度恶化，情况令人相当担忧。讲到疫情呢，这个世界卫生大会哦即将登场，至今是已经有13个友邦来提案，呼吁邀请台湾以观察员的身份来参与，但是目前还没有见到巴拉圭的提案，是不是会以其他方式为台湾来发声呢？也受到关注。这个第74届的世界卫生大会呢，将会在5月24号到6月1号来召开。由于呢这个新冠疫情还没有停止，所以呢这个会议将会采取视讯方式来举行。那么这个世卫单位也表示呢，台湾能否以这个观察员的身份来参与，取决于会员国。世卫秘书长谭德赛呢，他是无权决定的。台湾已经是今年连续第5年没有能够受邀参与 WHA 了世卫大会，但是呢，友邦近期是一起致函给谭德赛，发动提案来挺台湾。根据这个世卫的资讯哦，到5月20号为止呢，包括了像是贝里斯、史瓦蒂尼、瓜地马拉、吐鲁番等等的友邦，都已经提案要求要邀请台湾以观察员的身份来参与这个世界卫生大会。那么世卫组织收到提案之后呢，将根据这个议事规则列为补充议程。将会由这个世卫大会的总务委员会来审议，届时呢，这些挺台友邦将会有机会来发言，大会呢也会在裁示是否将邀请台湾参与议案列入议程。此外呢，驻日内瓦的办事处是赶在这个世卫大会开幕之前，已经在当地的街头展开了文宣攻势，是在这个联合国欧洲总部这个万国宫的前广场呢，设立了一个台湾蓝雀的大型
打卡狂。从正面看过去呢，这个上头有一只蓝雀，蓝雀旁边呢有个大大 Taiwan can help 的字样。那么这项大型文宣的目的呢，就是想让日内瓦将近200个外国驻团还有当地的民众来了解台湾的诉求，而且呢想要邀请这国际友人来合照，也表达对台湾的支持。好，另外一个人物要来关注到的是行政院的政务委员唐凤，他今天呢是和美国国务院的官员进行了一场视讯对话，双方是针对了这个政治治理还有反贪腐等等的议题来交换意见。在画面左下方这一位呢，就是这个美国国务院民主人权和劳工事务局的代理首席副助卿巴斯比，他和唐凤呢就在会议当中针对了政治治理啦还有反贪腐这些议题来交换彼此的意见，另外也讨论了如何利用科技来建立更自由开放的社会。那么与会的呢，除了这个唐凤还有巴斯比之外呢，另外还有国际开放政府伙伴关系联盟的副总监巴苏，还有国际透明组织资深的经理阿贝尔。你想知道最到位的国际时事分析，最精准的国际趋势解读，请立刻订阅全球大视野频道。在这个 YouTube 中天电视频道首页底下有一个频道精选，第二个就是全球大视野，请大家立刻订阅、按赞、分享，不要忘了开启小铃铛。看完影片之后呢，也要记得按赞留言，请大家来冲一波订阅全球大视野。